多地舞，又称朵迪舞、罗勒舞、乐乐舞，流传于甘肃省甘南藏族自治州周曲县，是当地藏族群众在节日、祭祀、喜庆、民俗活动或闲暇娱乐时的原生态舞蹈。根据表现形式和地域特征，多地舞又分为贡边多地、萨热多地、江朗多地、马西多地、朱马多地、乌古等十多种。每种舞蹈有不同的表现形式和意义。贡边多地是周曲县国语乡独有的舞蹈。每年端午采花节时，国语乡藏族妇女上山采摘打马花，插在头上腰间，在林中或草地上跳贡边多地。采花姑娘们手拉手肩并肩，围成首尾呼应的半圆，分两组对唱，边唱边随节奏一曲一扬，手拉手挪动转圈，歌颂自然、神灵和幸福生活，祝福一年风调雨顺、五谷丰登、六畜兴旺、家家平安。萨热多地是男子群舞、女子群舞或男女混合舞，表演场地一般为寨子打麦场，舞者面对面排成两排，对唱后摇动一串马铃，相互穿插或来回跳进，有的还手持马铃脚带铃圈，采节旋转横越穿插，唱词多为相互祝福。江拉多地内容和形式自由多样，逢年过节或喜庆丰收都跳，是以女性为主的集体说唱舞蹈。高潮时，男子在外围起舞助兴，应和对唱。演唱内容包罗万象，有创世纪、民族史、文化风俗史、村史、民间传说、十二生肖、伦理道德说教、二十四节气、自然规律、农耕知识等，既是大家十分喜爱的娱乐方式，也是年长者寓教娱乐、训导年幼者的一种方式。马西多地又称百阵，全村男子不分老幼排成一字长龙阵，领头者手持长矛，矛尖挑肉，大家做持矛防御、躲闪、窥探、冲击状，侧身吆喝腾挪进行，模拟先祖战斗、防御、祭祀的情形。
朱马多地又称猴子舞，歌唱祖先是由猴子变化而来，模仿猴子跳跃戏耍，把猴子视为神灵和祖先膜拜祭祀。